发的热量，我们来给我们的大棚，来加温就是啊。我们准备把拿出一个棚来对比一下啊，一个棚不做，一个棚专门用它来做。我们把四周全部用那个堆肥给堆起来，然后叫它发酵，看一看，测一下，在同样的温度情况下，两个大棚的那个对比一下，看这个效果能差多少啊。然后呢，这个大棚的加温，我们希望它用它来解决掉。啊，用它来解决掉，因为现在的一般的措施叫保温，保温就是你的外边的温度低，里边温度高，它散失热量叫它慢一点，叫保温就是。我们现在就外边温度叫它高，叫加温嘛，啊，希望提升这个棚里面的温度啊。那么如果这个经过发酵的堆肥呢，就成了熟肥了，里边那个微生物啊，都被杀死了以后呢，就熟肥以后，我们用它再来养蚯蚓，啊，那么养的蚯蚓呢，我们可以用它来喂鱼。来喂鸡啊，来喂猪啊，因为这都是非常好的那个植物蛋白啊，那个动物蛋白嘛，都很好的，让它们来这个循环就可以了。那么这里边呢，被蚯蚓处理过的这个熟肥呢，我们用它来做基质培啊，可以做一些立体的。你像我们这个，我们这个水培的这个槽子上面，我们可以再做成架子，一层一层一层。从那个空间的那个光线给下边，然后这一层一层又可以做立体的养殖，就用基质肥就可以了啊，就是用的发酵完的这些肥可以来做基质肥，这边一架一架一架做基质肥，阳光空照过去，这样这个空间解决的就不错啊。因为我们一直也是在考虑，在做这个尝试嘛，就是说你们刚才看见我把它打开了，里面有很多那个根儿，那个西红柿，那个番茄，那个架，就是我们是用养鱼的水来加气母栽培，就是气母培。加鱼菜共生的水，我们把这个给加上去。因为这个器物，我们现在的器物呢，它供应的营养液只是我们用很多的那些化学试剂那个配出来的，大概有14到16种。我们希望这个水呢，就是生物分解的。我们是希望能够做一个尝试，如果用鱼菜共生的那个水来加上器物栽培，因为器物栽培我们知道是，比如说地下是一个平米，如果是我们用这个架的方式，这个是两个平米，一下子这个是一个平米，这个、一个一下子就4倍了。就是我们要提高那个土地利用面积吧，就是这个器物栽培可以无限的高度，可以你这器物的营养液对用完了以后怎么处理呢？用完了，从道理上来讲，它就用到最后的话，它就是不够了嘛，补新液就可以了啊。补新液知道够还是够？我们有个那个 EC 值，来测有个 EC 值来测它那个导电率啊，就知道它那个浓度不够了。如果是我们再把它测出来这个，然后补气就好了。只不过是这个只有一个那个，当时你如果用的循环的次数太多的时候，比如说它把铁都吸收完了啊，那个这个时候我们干脆就把它剩下的残液就换掉就是了啊。但是换掉了以后，污染还有土壤吗？这个液要处理。我现在看，我刚才看到他们专门有用废液啊，也做一些槽子，专门用这个废液来做循环的，那个种菜长得也非常好。直接用一个，它不要轻易倒到土里边，倒到土里边其实作为营养液也可以，其实也可以，对它，因为它这个是全价的嘛，就我们一般的都是氮磷钾，我们一般的施化肥都是三种，氮磷钾就是太单一了，其实如果是把一些微量元素都加进去的话，一个全价的话，可能还是不错的一个组合就是，只不过是我们这个唯一的一个缺点，它是无机的嘛，对，我们希望是有机的，是用生物来分解的。当然，
这个鱼菜共生这个就解决这个问题嘛。我们就想把这个给做一个实验。化肥是有机的，但是有机的化肥无机的，对，这个无机的化肥对土壤是有益的。对。那么你现在那个营养液也是无机的，对，所以你把最后还是用了种土里面种菜。没有，我们现在看到，他们就是说，专门做一个，就是用这个废的水啊，比如说，剩的也不多吧，一个桶里面，他们用一个小泵打出来循环，就用做水培，就用这个，我看长得也非常好，也非常好OK， 就是这就是我们的想法，就是最终能用它加它，就是这个是解决，这个是解决化肥的问题，不用化肥了这个解决肥料问题，这个是解决那个面积的利用问题，这是我们的那个想法，就是这整个是做这么一个生态的一个那么我们的产品呢，我们想就是按照这个 CSA 这种方式作为基本的，就是因为我们现在设想我们大概有60到100个会员，每个会员呢就是一年收他10000块一万块，大概其中10000块里边，其中6000块钱是菜基，再加4000块钱的这个是菜基，这个是肉蛋禽，4000块钱差不多一个家庭10000块就差不多，不够的话再到充值就是了，这是我们的基本的想法如果是这样的话，每个人10000块的话，我们这个也就是60万到100万，大概有60万的收入，我们整个农场的费用，运作的基本的费用就够了也没有那大问题了那么其余的再有哪一些呢，就是我们这里边计划来做现在在做实验，做西洋参的实验，就是又尝试来做这种，因为西洋参现在有一个问题在我们旁边这个威海这个地方有个文登市，有个文登县，它是全国大概三大那个西洋参的产地之一，它大概这个文登啊这个地方，这个地方叫文登它是大概号称有3万亩，哇，号称有3万亩，但是我想可能也就是10000多亩吧，不会超过3万亩，因为共产党的干部都会吹牛皮吧，他就是都要加很多的那个水分吧那我们想可能最少要10000亩是有的因为他们现在这个都是用那个传统的用有土的栽培，用土传统的栽培，他就有一个问题，就是很严重的是，大概15天的时间就要喷一次农药。那也不行种这个西洋参大概要4年的时间，哇，其中呢15天就要一次农药，吸收很多农药它跟一百只几乎被那个农药给泡着长大的一样，对那个也不行，所以说我们现在就是想，如果是说我们用我们的器物栽培如果是用我们这个在大棚里面，因为他们都是15天的嘛，对，因为他的这个西洋参的那个疾病大概有30到40种疾病其中有90%到95%都是土传的我们就希望他用这个器物栽培切掉那个土传的一些得病的一些渠道，尽可能用这种我们这种化学用我们这种这个方式呢，就是不用农药，或者是尽量少利用农药来生产出来这种无害的这种西洋参，就是那么如果是这样的话，我们算了一下，我们大概后边还有两个棚，一年能出30万只。知道那个土传的病菌是什么病？各种都有，各种都有各种都有。有没有这些病？能找到，找能找他，我那里有那个怎么样种西洋参的一些书，他会告诉你那多少种疾病，对我可以用一个信息医学的方法可以杀掉这个菌，哇，那太好了，就是
所以后面我们可以交流交流。后面我们交流交流，对，多给我们一些这种。我们现在就是来也是在做尝试吧。啊，你像前几天我们又遇到那个叫什么病，那个草莓那个。草莓啊。啊，不是草莓啊，对，就是蚜虫。蚜虫。也是啊。你假如是有这个蚜虫啊，你照个照片，照个照片，那蚜虫叫什么名字？好，告诉我。OK， 我可以帮你试一下。好好好，嗯，我们这个也是在用，比如说开始的时候，我们用那个大蒜，那个蒜汁啊，加上醋喷上，不管用。嗯。然后我们用辣椒水喷。效果不好。啊，效果不好啊！最后用那个黄烟呢，抽那个黄烟那个水啊，哎，管用。尼古丁。啊，尼古丁啊，用它管用啊！上去以后就反正也是在尝试，如果能有现成的，这最好啊！那给我们一些现成的东西是最好的。哎，你好，有点问题，对，关于这个 CSA 的，前面你不是说这个，哎，有六十多一百个委员，是不是都是在烟台的？烟台，都是烟台的，烟台，都是比较有钱的人，是不是？对，相对来讲还是那个我们服务。我们服务是小众，啊，不服务大众。小众还是要富起来，没问题。对，走上轨道再说。对，一小部分人。还有没？他们给了一年一万块，一万块钱，你会给他们多少钱是 ？OK， 我大约这那个一年的时间，我会送52到104次。送菜啊，一个星期一到两次，每周一到两次，一到两次啊，因为现在如果送的多了话，他也麻烦，他吃不完，因为我们这个我们这个菜是可以带着根给他嘛，会淋着根一起给他的，对啊，他回去他放一点清水，放水他老是吃新鲜的，这样我一个星期送一次就可以了，啊，如果这样的话他也可以省，我们在做实验嘛。就是每天换一次清水，每天换一次，一个星期。没问题，那个根子都很长的，它稍微吸收一点，它都是新鲜的。那其他种的通菜也是这样的，啊，一个星期一个没有问题。对，一个没问题。那我一个星期送一次。但是这个真是有这个水干才可以加，做不到。对，如果土的不行了啊，解决不掉啊，所以这是这个样嘛，大概每一次大概5种以上啊。5种以上每一次，就够他这一个星期吃的，一家三口，这个星期吃的菜差不多就够，算一下，差不多一户一家三口，一年大概1100斤就够了，1100斤菜，1100个蛋，也就解决问题了。那么猪呢，我们计划就是15天就杀一头啊，杀一头猪。那么杀之前呢，会通知他们，我们几号要杀猪，你要哪一部分？他说我要蹄子，他要哪一部分？然后你要多少？然后我们提前就像订单一样，就知道了啊。然后杀下来以后送过去，剩下的我们可以做一些香肠啊、熏肉啊之类的处理一下啊，可以这样，就是这样，就是猪啊、蛋呐、啊、这些东西都可以，鸡啊、蛋啊都可以解决掉了。除了这个之外，我们的会员我们还可以送他一些别的东西吧，也不是送，我们帮助他。比如说现在吃的面粉里面很多的那个添加剂啊，那个漂白粉啊什么，他们没有选择嘛，他们到了那个商场里面，他们根本不知道是什么，这样可以委托我们来给他做，我们到农民那里去收的麦子，我们派人去给他打出来，那么面粉归他们，那个麸子归我们，我们喂猪喂鸡就可以了啊，我们也没有价钱嘛，但是那个麸子也很贵的，对他们讲没有任何用处啊，我们就赚麸子就可以了。你像那个花生油也是，我们替他们到农民那去收的花生米啊，都是当年产的啊，就不至于光去霉素啊什么这些受这个伤害了。那么我们去给他打出油来以后，油归他，那个渣子那个饼归我们，我们喂猪喂鸡也是很好的那个蛋白质嘛，就是想用这些方式让我们这些会员尽可能的得到很多的那个便宜、安全和便宜的东西，那个产品。这就是我们 CSA 的一个想法，就是当然现在也是很头痛啊，就是因为我们没有经验嘛，到底美国有很多个 CSA 的，是啊，对，我们现在是要种多少种菜啊，每个周这些菜什么时候，比如说我们7月份能长出了多少，12月份1月份能长出来，我们现在没有经验，要一点一点的来给他补充好。Equipology 这个 CSA 比较小见，比较小看。
那除了这个之外呢，这个西洋参还有一个特性啊，它就是要冬天的时候它休眠嘛，啊，一定要休眠的，大概休眠一到三个月嘛。那么这样就这样的话，我们就干脆，它休眠的时间我们就来种草莓嘛，啊，草莓就是它属于低温的一个作物嘛，啊，正好它不能长的时候它能长，啊，我们争取在。这做一年大概能做三万斤草莓的话也很好的，可以做采摘啊，大家一看可以来采摘，直接摘着吃，这是农药也很少的，这是我们的想法。